切勿擅自採摘藥用植物作為中藥煎煮服用或以之配藥。在服用任何中藥前，應先諮詢中醫師的意見。一些植物的根、葉、果實、種子或其汁液都可能含有毒性，可透過皮膚接觸或進食，引致過敏或中毒反應。若懷疑或出現中毒症狀，請立即求醫。華南子期，香港原生植物，生於近水生境，中藥名華南子期貫眾。性味功能微苦、澀、平，清熱解毒、祛濕舒筋、驅蟲。福士馬兜鈴通承苦，香港原生植物攀援草質藤本。落石，香港原生植物單葉對生，中藥名落石藤。性味功能苦、辛、微寒，功能通絡止痛、涼血清熱、解毒消腫。油茶，香港原生植物，稀有及瀕危植物，中藥名油茶。性味功能筋或筋皮，苦、平，有小毒，清熱解毒、理氣止痛、活血消腫。葉微苦、平，花苦、微寒，收斂止血、解毒。花苦、微寒，涼血止血。種子甘、苦、溫，潤燥、滑腸、殺蟲。種子的脂肪油甘、苦、涼，清熱解毒、潤腸、殺蟲。種子榨去脂肪後的渣子，辛、苦、澀、平，小毒，燥濕解毒、殺蟲去積、消腫止痛。藤石松、石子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攀援蕨類。白穗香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互生。卷柏、還雲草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蕨類，中藥名卷柏。性味功能辛、平，活血通經，破血止血。韓信草、耳滑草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，中藥名韓信草。性味功能苦、辛、寒，清熱解毒、活血止痛、止血消腫。大吳風草、托吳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草本。榕樹開唇蘭，香港金線蘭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受保護瀕危植物。木蓮、綠楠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香港稀有及珍貴植物。小果露蕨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蕨類。廣東圓街草、高節圓街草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草本。野黃桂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離基三出麥。秀英耳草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離基三出麥。
裂葉秋海棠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草本，中藥名紅孩兒。性味功能酸、寒，清熱解毒，散瘀消腫。掌葉柳子果，三花冬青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條木。